你英语是厉害，好靠！你英语跟日本人就一样了，我靠！遇到不大好，教了他们都不知道你遇到不好，这骗我靠！你看那个人英语多好，如果他普通还是处理的。这边日语能多好？这个都很差的日语，他们日语还能多好？真搞笑。牛逼啊！